5月6日，有网友在社交平台晒出了一段37岁的著名歌手乌兰图雅外出参加演出的视频，而且当地还下着雨。乌兰图雅于2011年发表歌曲《套马杆》彻底走红，红遍了大江南北。此后，他相继出演了《凤凰飞》《火辣辣的情歌》等歌曲，备受粉丝们的喜爱，很多歌曲都脍炙人口，家喻户晓。乌兰图雅不仅颜值很惊艳，唱歌也很棒。著名表演艺术家姜昆、蒋大为都很赞赏他。姜昆曾称赞乌兰图雅道，他是一个优秀的少数民族演员。蒋大为表示，乌兰图雅具有很好的天赋和素质，获得了老艺术家的称赞，可见乌兰图雅的业务能力是很棒的。乌兰图雅虽然在事业上取得了很好的成绩，在感情生活中却有一些挫折。今年37岁的他至今还是单身一人。乌兰图雅曾经在综艺节目上谈到前男友，称就是特别好的一个人。说这段话的时候，他数度哽咽，主持人也感慨称，看似他还没有从上一段感情中走出来。未来也希望乌兰图雅可以保持好的身材和状态，也希望他可以继续带给观众精彩的歌曲，祝愿他在感情上可以有新的进展，早日找到自己的另一半。